没错，这里就是可以用铜板价格吃到日本最高等级 A5 和牛的铁火烧肉店。这不是日式烧肉吗？播韩文歌是怎样的？虾米？那我们来稍微看一下菜单。那么每一个人低消是一份套餐，我觉得是还蛮可惜的，没有办法不点套餐，单点我想要吃的肉品，那就会多一些猪肉、鸡肉，还有一些副餐的部分，我们待会也会看到。平常如果想要吃到 A5 等级的和牛，肯定要花个几百块甚至几千块才吃得到，但是在这里你只要花38元，你就可以吃到日本最高等级的 A5 和牛，真的是颇厉害的。怎么办也是冰的，它全部都冷的食物，自己夹着头。整个套餐里面的食物，我觉得算是完全不及格。炸弹是冷的，味噌汤是常温的，饭也是常温的，高丽菜的水没有沥干。它的菜怎么那么湿？所以强迫每一个人都需要点一份套餐，但是又没有把套餐里面的品质做出来，真的是不太 OK。没关系，我们直接来看到我们肉品的部分。这里有温体鸡腿肉、猪五花跟牛五花。这里是我们加点的刺身牛跟横膈膜的部分。那我们也稍微介绍一下烧肉酱的部分，有柚子胡椒、有味噌、蒜泥，还有我们的日式烧肉酱。那我们这次使用了日式烧肉酱跟柚子胡椒酱。那蒜泥跟味噌呢，我觉得会改变食物的味道太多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摆到一边不使用。那我们直接从 A5 和牛开始吃。那这是我们的 A5 刺身牛，看来和牛普通，但吃起来有点像板腱，比较扎实。A4 和牛，那很大片的。那这是我第一次来铁火烧肉吃和牛，那我觉得这一款是比较可惜的，赤身牛。那它吃起来跟高品质的板腱没有差太多。如果下次我还有机会的话，我会选择像是霜降或者是雪花的和牛，吃起来应该会更松软，更像棉花糖。那下一款就是每一个日式烧肉店都有的横膈膜烧肉片。那这里的横膈膜烧肉片品质算是不错。那横膈膜这个部位，我觉得其实每一间吃起来都差不了太多，就是一个保守的牛肉的部位。如果不想要踩雷的话，你就点个横膈膜就对啦。接着来到烧肉店也是必吃的牛五花。那我自己觉得牛五花比较适合熟一点点，可能到七分甚至全熟。如果你的牛五花用五分熟甚至三分熟的话，也是可以吃啦，只是变得非常非常油腻，而且香味没有出来。那我自己是觉得牛五花稍微油了一点点，牛肉跟油花的比例差不多是1:1，我觉得稍微偏高了。下一个来到我们猪五花的部分，那肉跟油花的比例也差不多是1:1，但是猪肉原本就比较硬的口感，那这个1:1的比例我觉得就算是差不多，不会到太硬也不会到太油腻的感觉。那也因为猪肉需要烤到全熟，所以我们最后送到嘴巴里的油脂比例也会再减少一些些。那我们刚刚吃的牛五花，如果你烤个七分熟的话，那它的油脂其实还保留非常非常多在肉片上面，你就会吃的明显的油腻了一些。那猪五花的这个比例我觉得算是还蛮棒的，是温体鸡是不是？最后来到我们的温体鸡腿肉，那这个鸡腿肉真的是出乎意料的好吃，让我们全家都吃得超级开心。鸡肉烤到全熟之后不会呈现硬邦邦的状态，那这我就不知道到底是鸡肉厉害还是店家厉害，那至少店家是没有偷工减料，没有去买便宜的鸡肉来滥竽充数。是柚子酱，不，柚子黑胡椒。那沾酱的部分我觉得就是个人喜好，那我自己是喜欢日式沾酱的话是沾牛肉，那柚子黑胡椒酱我就会去沾鸡肉跟猪肉，那真的是单纯个人喜好，你想要怎么沾就怎么沾，你开心都行。那最后我们对这个铁火烧肉做个结论，我自己觉得套餐的模式不是很好，我比较喜欢单点的模式，因为它直接要塞给你一碗饭，然后还有一些奇怪的菜啊汤啊，这些我觉得都不是重点的东西。那如果低消改成金额的话，我觉得会更好，我这样我就可以单点我想要吃的肉品，而不会他硬塞给我一碗白饭之类的。那肉的品质我觉得也还不错，就是我之前也有吃过他们家的牛排啊，还有另外一间的烧肉店，我觉得他们的肉的品质都还不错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价钱也相当的平价，不会说哎要一盘100克就要卖到300-400块奇怪的价格。那我觉得单片单片贩售和牛是一个超级棒的方式，就变成大家可以付得起和牛的价格，让你尝鲜看看到底和牛吃起来怎么样，而不会就是花个300-400块、1000块、2000块去吃一点点的和牛，结果发现哦，它好像分量太多、太油腻之类的。整体环境也算是还 OK， 就它的抽烟设备也还不错，不会说整间全部都是油烟味。那这次的用餐经验，我觉得算是还可以啦。如果满分100分的话，我可以给它75分，我可能有机会还会再来，想要吃吃看。另外
外几款的和牛，因为它真的价钱还不错，是单片单片的。OK， 那这是我们今天美食分享影片，那这应该也是我的第一集美食分享影片，就是认真做的美食分享影片。所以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，按个赞，订阅我频道，可以看更多相关影片，可以支持我啦。如果你喜欢这个系列的话，我可以再做更多的美食分享影片。OK， 那这是我们今天的影片啦 ，Goodbye。